今天我们要带这匹会换腿的马定个题。你怎么一进来就开始咬绳子呀？我们先用大钳子把它之前的旧蹄撇去下来，看这个里面脏的。先用敲刀把它表面脏的东西敲掉。我们再用小锅刀把表面跟蹄叉都修一下。原来它黑黑的表面里面其实藏的是乳白色的蹄子。我感觉师傅刮下来这些白白的好像牛油哦。我们把它的外侧全部给剪下来，然后我们再用大锉刀把表面找找平。这匹马一直在用尾巴扫苍蝇，都扫到师傅的头上去了，还给它喷点杀虫剂。哎呀，一要盯你后蹄你就放屁。同样的步骤，看看到夏尔马的时候有多费劲。由于它的蹄子实在是太重了，就必须要放在这种架子上。这个是夏尔马的蹄铁，这个是正常马儿的蹄铁，它的蹄子简直比碗还大。这边再烧的蹄铁也好了，我们把蹄铁从这个1000度的炉子里拿出来，给它敲打一下，定个蹄秤。现在你们有没有感觉仙气飘飘？但是在我这边闻，其实就是一股焦味。你们看这优秀的美拉德反应。我们用钉子把蹄铁固定上去，把钉子压下去，然后剪掉，磨磨平，就跟女生最后的精灸是一个道理。因为这匹马有点白线病，所以最后我们再给它喷点双氧水，上个护体霜。定好了，我们就先走喽，拜拜，大夏